你看这个又来什么钱？好，它可以弄我起来。可以弄你们起来，这样会讲呀，可以我不在吗？为什么？因为它打字还有屁，为什么？因为它睡觉的时候会 snore，我爸爸也有。为什么？它睡觉的时候，这有声音。猴子，猴子为什么？太阳，太阳为什么？熊，熊为什么？因为很大只，然后喜欢睡觉。猴子吧，因为我爸爸就好像猴子这样子对，因为猴子他把他小孩背住了嘛，然后小时候我就一直叫爸爸背我走来走去啊，然后就觉得很像猴子咯。变色龙，变色龙为什么？他整天心情变来变去。老虎，为什么？因为它很像，就是它的外表像老虎啊，内心呢？可是它内心其实它是一个很好的爸爸。可如果要你用一个动物来形容它的内心，会觉得什么？兔子，我会形容它是一个 machine， 因为它一on了，它就会一直做。会用猫头鹰来形容它，因为对我而言，猫头鹰，他对我而言是一个很有智慧的人，然后他说话都是让我们都觉得很搞笑，所以，然后而且他晚上都很夜睡，所以要早点睡觉。神，为什么你会用神来形容你爸爸？他什么东西都会做。老鹰，啊，为什么？因为他很仔细的分辨他要做什么事，还有 direct 做事。Bob the Builder，为什么？因为他是建房子的，而且什么都会修的。狮子，为什么？因为它很威猛。猫头鹰，为什么？因为又安静的，又知道很多东西。没有。他是一个很稳的一个人， OK，也是永远不改变的一个石头。老虎，为什么？因为他很凶，有时候他也是那很善良，很善善良。良的老虎，样子很像老虎。好，还有？可爱，为什么可爱？因为还有两个手呀。聪明，因为它会修理东西。很安静的人，为什么你觉得很安静？因为很少跟我们的家人讲话。很好，但是他在陌生人面前还有就是很安静，又觉得他很严肃，但是其实他私底下是很幽默的人。它很有智慧，怎么样有智慧？他会很有智慧地处理事情，就是好像很多时候我都跟他讲，啊，我不会做，他讲不要讲不会就学到会为止。很好。他很讲义气，就他能够顾家也很讲义气。他是一个很注重行动的人，然后他做很多事情他都不会说出来，但是他都是默默在做。然后他也是对我们都有要求，但是都是为了我们好。我有东西不会，他会帮我啊。他很伟大的爸爸。真的伟大。他为了牺牲family time 嘛，就是做到很夜啊，就是做到很夜他就因为用那些我们 family time 的时间来去做工赶工，所以他很伟大，他很牺牲。是认真，有幽默感，有浪漫感，有责任感。为什么有责任感？因为他做事有责任，在什么方面你觉得他负责全方面。
任何方面都觉得他负责任。是的， nice，怎么样 nice？不像其他爸爸那样，我很多朋友的爸爸啊，他们都不会去抱他们的女儿啊。朋友看到也是很讲很羡慕啊，我觉得他很好啊，然后也对我的朋友也很 nice 哦，就讲你爸爸样子虽然看起来凶，可是他其实很吃香的一个人，沉着稳重，冷静的咯，去处理事情吧，不会在那边乱哦。做工啊，不会 give up 的啦，还是做啦，做到有钱咯。他就是我爸爸哦，太好了，好的。你要什么就给什么。他每次跟我玩睡觉，为什么睡觉呢？因为他躺下来几秒他就睡着了。还有讲到他做曲面的时候做曲本的时候怎么样？很厉害，画画。就讲你画画，他画画很厉害。他会画什么？什么东西都不会修理东西。讲话，为什么？讲话，他讲话怎么样厉害？他表达的很好，虽然他出去外面工作，但是他会照3餐打电话回来，就觉得很温馨，就很辛苦这样。有点很爱我和姐姐妈妈。他会就陪我们一起去骑脚车，就是很多父亲都没有这样子做的东西，就会讲，就陪我们去逛街买 ice cream 给我们吃，就是很多人想要这样子的东西都没有，就是应该感恩啊，爸爸有这样子，会带我们出去这样子。他外表他是来很就是他的口啊是来就是一直骂你啊，但是如果你有要求哦，他来你之前要求他，但是你做不到他的要求哦，他还是会给你去的。虽然他会骂你啊，然后一下子过后他又变到跟你好好跟你讲 OK， 就是给你答应你的要求。他很有幽默感，然后我很欣赏他是虽然没有讲，可是他用行动来 take care 我跟我妹妹。他做东西就一直做，就会顾我的家人，会疼我妈妈，而且他还不会嫌弃婆婆，就很好的男人。我觉得爸爸是一个很安静，但是只要他一说话的时候，他就会感觉让我觉得很有智慧，而且他做事情都是很有条有理，然后他也是很有自己的原则。然后我喜欢跟他去旅行的时候，他一定会，就是跟到他去哪里就一定会有食物吃，所以肯定不会饿死，而且是他会去找那种很好吃的食物，所以我就很想跟他。然后他做事情的时候也是很认真，然后是一个非常好的男人。好像做错了就改我他会教导你们，啊，就改我们该纠正你们。啊。他的优点太多，就是没有缺点。能干，万能啊平常，因为他什么都可以做，然后还可以去东西坏了可以去修理，然后电脑的东西他没有去学过 IT 的，那他可以去做。煮东西很好吃，会煮很多东西，会做很多东西。你最喜欢吃他煮的什么？你公开。会管教，会省用东西。他是很爱我们的，他虽然没有讲出来，但是他是很爱他的孩子的一个人啊，他是要给最好给他的孩子，因为他有时是男人很难形容不到，但是他是很爱他的孩子，还有，还是一个很尊重神的一个人，他从开始到现在，那个我不会有什么
doubts 啊 about him about 是 loving God。我觉得我是很像我爸爸。哪一方面？哪一方面啊？不喜欢出家的，很喜欢在家，不喜欢出家，就是那个很像啊。我觉得他也是一个很忠心的人啊。他怎样爱你？你怎样知道他爱你？他每去抱，他有时候抱我。我不是的时候，爸爸给我一个白色饼饼的手推，带我去吃东西，照顾我，几时照顾你？怎样？每天照顾你，然后让你觉得很感动。还有吗？掏钱给我，都是给我睡好房间。为什么睡他房间对你来说是一个很开心的事情？因为在我房间很好。本来爸爸妈妈都要出去，可是我们又不能过去姑姑的家，所以爸爸就留在家里照顾我们。哦，特地留在家里照顾你。那时候你的心情是怎样啊？很高兴。很高兴。有一次我节日里的时候，我有表演，然后他本来讲他不要来了，可后他但是他过后又出现了。就是昨天有音乐会，然后爸就特地驾车去到那边，然后在那边等了2个钟头，然后才载我们回家。就是出去的时候买像我很喜欢吃一个 ice cream， 就是它很贵。然后如果妈咪平时出去的话，她就一定会买给我，因为妈咪嘛。可是爸爸就比较 serious 那种，我就觉得他应该是不会买给我，又贵哦。可是我又很想吃，他知道我很想吃，然后过后他就买给我，他讲要不要去买啊？然后我就觉得很奇迹啦，就是他应该照常来讲就不会这样子。就是来，如果你一个人在家啦，他会突然打电话来问你要不要吃东西啊，或者是他会如果讲要吃啊，他会立刻从公司那边跑回来啊，然后再跑回去。记得有一次，就我是有皮肤敏感的嘛，所以他不懂去哪里，然后去买一个药，他就讲给我。在北京的时候，我们准备要下地铁，然后可是会经过一个比较大的一个广场，然后那个时候因为很冷嘛，大概零下不懂多少度，然后那个广场很大，然后我的姐姐跟我妈妈先走在前面，然后我弟弟好像也在前面，然后只剩下我跟我爸在后面，然后过后我就跟他一起走啊，一边讲话这样子，然后过后他就突然间，我也不懂为什么突然间他很幼稚，他就说走啊，我们一起跑，看我们谁先到那边，然后我就傻掉，我看到他，然后他自己先跑掉了，然后我就觉得突然间我爸爸原来是，其实他内心也是住着一个小孩子，然后我觉得很幸福啊，因为有他在我身边，然后他愿意这样子来陪我们，然后愿意做一些事情，然后跟我们花一些时间一起去旅行啊，这样子。小时候前没有去过迪士尼乐啦，说他就我忘记了，那时候刚好我们从品格班学回来那个杯啊，那个讲沟通那个杯，我忘记了，我不知道那叫什么啦。就那时候他就要跟我讲话，就听，他就讲改次我会带你去迪士尼乐，我就讲OK， 就 OK 啦，就感谢神哦，就上两年真的有去过迪士尼乐，我真的是很感动。他做什么事情都让我感动，就算倒一杯水给我，我也觉得很感动；他帮我修东西，我觉得很感动；他买东西给我，我也觉得很感动；他做任何东西给我，我都觉得很感动。心里面有什么特别深刻的印象？深刻啊，就好像发零用钱那一时刻，就是好感动。对啦，他带我去旅行的时候也是很感动，然后买东西的时候不看价钱也是很感动，买一些我喜欢的东西，要求他买东西的时候，也是买的时候哇，也是很感动的感觉，开心几天也是很难讲的。整天做我司机，他会每天载我上学，载我放学，然后好像有时候我要去哪里啊，他也会去载我去。他看到我每天搬风扇上去，就拿了一架风扇回来给我。
买电脑给我，还有装修整个家。买东西，跟他一起，买东西，买这些东西，然后就很开心。哪有不讲感动的事啊？父亲节快乐！谢谢你从小把我养大，我很高兴有你来做我的爸爸。I love you，我爱你。还有，耶稣爱你，谢谢你辛苦，爱你。父亲节快乐！我爱你，谢谢你照顾我，我爱你爸爸。姐姐，谢谢你一直以来的照顾我，我爱你，姐姐。多回来陪我，我爱你。爸爸，我爱你。然后谢谢你，谢谢上帝让你当我的父亲，很感动有你这样子的父亲，你很伟大。弟弟，父亲节快乐，早点回来，一起吃饭。也是爱你，我也爱你。谢谢你为我们家付出那么多，想念你，快点回来。父亲节快乐，然后我爱你，谢谢你为这个家所做的每一样东西，我都真心谢谢你。感谢你这么多年来的照顾，我很爱你。爸爸，谢谢你爱我们，我们家庭，谢谢你付出代价，养我们都活得很好，谢谢。愿上帝祝福你。祝您越老越年轻，不要把工作带回家里，这是最重要的。家里多一点下厨，不要等到大节日的时候请多多人来才下厨，就是那个已经是很少有机会吃了，可以。然后多陪孩子，多做运动，这些都是好的。少对多点电脑也是好的。父亲节快乐！感谢你一直陪伴着我，然后有你真好，我爱你。父亲节快乐！要在家讲多一点话，人要煮多一点东西给我们吃，然后谢谢你为我们做的东西，我爱你。父亲节快乐 ，I love you。谢谢养我到现在这样肥这样胖，很感谢他是带我知道耶稣。我爱你，我爱你，早点回来。